挑战一天，学习一个新技能。今天学的是涡轮洗衣机清洗。一个视频教会你涡轮洗衣机的所有清洗技巧。涡轮洗衣机内壁脏有异味，用专业清洗剂浸泡清洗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夹层藏污纳垢，拆卸拨轮盘，深度刷洗内桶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盒残留污垢堵塞，拆出洗涤盒冲洗干净就可以了。如果排水管内壁发黏发黑，用热水加清洁剂疏通冲洗就可以了。如果洗衣机底部积灰发霉，擦拭底盘或清理过滤网就可以了。啄木鸟家庭维修节杨柳絮清洗焕新季。